家真的是孩子最安全的避风港吗？主持人和全球儿童安全组织的专家为您揭秘隐藏在居室中的危险。又是一个炎热的夏季，但是也是孩子们最喜欢的季节，因为在夏天他们会有一个充足玩耍的悠长假期，有小伙伴们欢乐的聚会。玩耍是孩子们成长的关键环节，孩子们是通过玩耍学会和朋友们如何交往，亲身去感知和探索这个世界。但是每到暑期也是儿童伤害最高发的时期，据统计数据显示，一年当中儿童伤害事件发生最多的就是七八月份，而这些伤害事件出人意料，有很多发生在我们认为是最安全的家中。这些危险的发生经常起源于我们平时容易忽略的隐患，而正是这些看似平常却暗藏危险的陷阱，造成了很多家庭无法弥补的遗憾。这是一个一岁左右的孩子在家中的遭遇，小宝贝儿在家中玩耍时，大拇指竟然一不小心卡在了沙发上部的一个螺帽里，孩子的手已经血肉模糊，因为螺帽和手指接触的口非常锋利，消防队员用了30分钟才将螺帽拆除。2013年9月，对于这个家庭来说是个噩梦，南昌一对年幼的小姐妹离奇失踪，最后他们在自家阳台上的洗衣机里被发现，双双死亡。这个让人震惊的真实案例就发生在家中。这一天，三个好朋友佳琪、多多和双双将在一起有个欢乐的聚会，我们的主持人张腾月将和全球儿童安全组织的专员王林一起走访一下他们的家庭，而我们的真实目的是要亲自来一次家居安全走访调查。咱们现在来到了一个普普通通的啊上海市居民的家庭啊，这几个小朋友啊，当然小朋友们不是一家子啊，哎，哪位小朋友跟我说一说，跟叔叔说一说，谁是这家的小朋友啊？腾越讨好的语气没有被孩子们理睬。佳琪，佳琪，我们生活的家里真的会有很多看不见的危险存在吗？孩子们难道没有自我保护意识？说实话，来时的路上腾越心里有些不以为然。佳琪，但是刚刚接触我们就发现，孩子们的行为并不是腾越心中想象的这么简单。对于平时很少和小朋友们接触的他来说，今天的家庭走访可是一个不小的考验。现在孩子真的跟我们那一代不一样哈，嗯，还是个性很强。对对对，还是个性相当强。你瞧委屈的，没事，你先看吧啊，我跟这个阿姨、这老师，我们先聊一会儿啊。那咱们这么说吧，像您说的，这个家里原本我们以为的安乐窝、以为的避风港，反而在您这儿成了虎狼窝了，成了吃人的陷阱了。那咱俩现在来算一算吧，仅仅这屋。在您看来有多少处不合格？我的感觉，我先跟您说，我啊，我觉得可能是不是这个木头的实木的家具多多少少会有一些危险，因为它有比较尖锐的角，尤其是它还有这个玻璃的上面的面板，这个可能会出现一些问题。然后这些线是不是可能会缠着孩子？我已经是在很夸张的去想了。这间房子在您看来合格不合格？其实大部分的我们像这样的家庭，整体来看，是属于收拾的还是比较规整的，是吧？就是我想请大家关注的，今天看的不是显而易见的这些隐患。因为什么说家中伤害发生多？其实伤害的发生是跟我们叫隐患，就像小地雷一样，是跟这些地雷埋的这些地雷有关系。家中埋的这些小地雷多，孩子又容易踩到的话，那么它就构成了发生的条件了。所以我想请大家今天看的是藏在里面的，我们要潜藏的这些小地雷。
王林所说的小地雷并不是危言耸听，这是一组令人震惊的数据。每一天在我们生活的世界都会有2000多名儿童因为意外伤害致死，而其中有60%是死于居家的伤害。家，这个我们心中最温暖的港湾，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危险存在呢？观察佳琪的行为，其实有不少让人担心的地方。佳琪的父母一直想给孩子一个宽松自由的环境，再加上是个男孩子，所以不想过多的干涉孩子的玩耍。但是一次险情让爸爸妈妈意识到居家安全的重要。一天，佳琪和爸爸玩，在捡拾滚落在沙发下面的皮球的时候，佳琪撞在了一直被忽略的尖锐的茶几面板角上。因为当时那个速度比较快嘛，就撞上去的时候可能那个力度就比较大一点，然后直接就把那个脸给磕破了。然后过了几秒钟他就开始哭起来了，一哭嘛，我就赶过去抱他，一抱他才发现他那个额头其实那个血已经流的就比较多了，然后赶紧就把他送到医院里面去。啊，你踢球这球滚到桌子底下去了，然后你就去够这个球，然后一下就碰上了是吗？疼不疼？缝了五针。缝了五针呐。应该说，孩子发生这类危险并不奇怪。观察一下三个孩子，我们很快发现，佳琪绝对是一个活泼好动的小淘气包，在家中爬高上低、上窜下跳是他的家常便饭。当然，这也是他这个年纪的小男孩最常见的特征。王林也通过他的行为有了第一个发现，在家中的柜子上摆放各种物品是每个家庭最平常不过的行为，佳琪家也不例外。但放置在柜子高处的米奇垃圾桶成为了他眼中的陷阱。塑料垃圾桶吧，一储物箱吧，可爱吧？可爱啊。哎，这也有危险，是不是特别吸引你啊？如果你是孩子，我就特别喜爱，好多大人都特别喜爱这种那迪士尼的东西。这样看看，我就觉得这东西那么大，它里边是什么呀？啊，小伙伴来了，有可能也会。对于这样一个居家常见的微小的细节，居然也是一个安全隐患。平时很少接触小朋友的腾跃，真有些不以为然和怀疑。但是，已经玩得兴致高涨的孩子们的行为，很快证明王林的担心并不是多余的。连双双和多多这两个文静的小姑娘都展现出了灵活的身手。信孩子的物品放置在高处，造成了孩子攀爬跌伤的隐患，而跌伤也是孩子居家最常见的伤害之一。这是一段看起来非常搞笑的家庭视频影像，看起来我们千万不要低估了孩子们的运动能力。几个3岁左右的小宝贝儿令人惊讶的攀爬能力实在让人瞠目结舌，幼小的孩子居然能有这样的身手，实在出乎我们的意料。攀爬是这个年龄段的孩子最主要的运动特征，而这也造成了在家中孩子跌落跌伤的隐患。跌落的这个有可能很高的地方跌下去，也有可能就是一个楼梯就这么滚下去啊。当然我们还碰到过孩子就是跌下去的时候手里拿着东西的，但他的那个筷子啊就正好这样的一个保护性的动作吧，这个筷子就从这个桥也很巧的就从这个鼻子就穿进去了，穿进去以后就穿到这个颅脑里面去。在暑期孩子有更多的时间待在家里，高空坠落的伤害也是在家中最常见的儿童伤害事故。家长短暂的离开就有可能让危险突然降临，造成终生的遗憾。佳琪家的阳台在王林的眼中也是一个潜在的危险场所。你感觉在下面看跟上面看有什么不一样的？我在下面看有点看不清楚。哦，上面在下面看看不清楚啊。嗯，他就感觉呢被这些东西可能有遮挡，所以想看更清楚。但是就是这个高度，我觉得孩子就是扒上来又有什么问题呢？他站在这个位置啊，你看，他这个窗户是完全打开的，是不是？非常大。嗯。
孩子看不出的时候，其实孩子在看外面吸引他的风景的时候，他是非常投入的。当他非常投入的时候啊，他会越来越高，越来想越离他近。特别是当有的声音源是在下面的时候，比如说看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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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什么，对，甚至把脚颠起来，一下子可能会失去重心。这是温州市曾经发生的一次儿童坠落事故，一位年仅8岁的小女孩在玩耍时不慎从窗户上坠落，被卡在了自家6楼的防盗窗中，情景让人心惊肉跳。这是2013年发生的幼儿坠落事故，幸运的是掉落下来的孩子被快递公司的职员伸手接住，保住了性命。在暑期，孩子有更多的时间待在家中，儿童在家中发生的坠落事故并不少见。暑期当中呢，我发现是实际上是发生了很多的变化的。比如说小孩去了爷爷奶奶的家，那这个爷爷奶奶家里平时没有小孩的时候，他窗可以开得很大，但是今天小孩子来了，那你这个窗的开启就会发生了变化。所以呢，要记住的是，到暑期当你的孩子来到了一个陌生的地方，你作为家长你就先要观察一下这个陌生的地方是不是有潜在的一个危险，是非常重要的。佳琪的爸爸妈妈对窗子的安全不是完全没有考虑，家中卧室的大飘窗他们安装了栏杆，起到了一定的保护作用。对佳琪家阳台的窗户隐患，王林提出了很实用的解决小办法。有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就是说当你家长离开这个区域的时候啊，你的窗户可以限制它的大小，不要让它全部打开啊，可以让它部分的打开，让它限制在10公分。我怎么限制？那这里我给大家介绍一个小方法吧。嗯。比如说像这种东西，小螺丝啊，小螺帽啊，就这后面是有小螺丝的。哦，能拧上去，孩子还拆不掉是吧？拧上去。嗯。哎，如果是没有这种设备，我们孩子玩的积木吧，你可以给他用一双面胶，或者用我们叫魔术贴嘛，就撕拉的那种。给它粘在这儿，它就起到了一个限位的作用。像这样子的窗户，你就只能打到这里，能，这个窗户它就开不到了。好，王老师，那您觉得现在这间房子里还有哪些地方不符合您挑剔的目光？佳琪家中的药品柜放在了孩子们能够触手可及的地方。这样的安全隐患马上被王林发现，而在他眼中这是一个比较大的失误。谁也参加的啊？嗯，好，现在我开始记秒数，看谁最先把这个瓶子打开。来，开始。王林带来了一些测试用的小药瓶，其中有普通药瓶，也有带安全锁的药瓶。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孩子的反应。打开普通的药瓶对于他们来说毫不费力，但是安全药瓶他们开起来就要费力很多。可见这样的药瓶对孩子起到了一定的保护作用，但是这些小机灵鬼们有时候也能够寻找到开启的小机关。多多这个瓶子，你看它一打就来，它不是防护瓶，对吧？来，我看这个瓶子，刚才我数了，它大概是9秒左右，这个瓶就是一个防护瓶。这个小测试，全球儿童安全组织在很多幼儿园的孩子中进行过试验，即使是安全药瓶，很多孩子也能够在研究一番后把它打开。但是可以看出，使用安全防护药瓶对于家庭来说还是很有必要的，因为在家中误服药品导致中毒是居家儿童伤害事故中发生率很高的一类。嗯，哇，这下不行了是吧？但是他已经知道机关了。嗯啊，对吧？儿童药品我们要预防他们要误服嘛，其实最主要的是要储藏好。住在深圳的金女士就经历了这么一次可怕的经历。一天晚上，金女士发现孩子在玩家中老人的降压药瓶，
于是就把药瓶偷偷藏在了椅子后面。没想到第二天，孩子竟然还是从这里翻出了药瓶，把里面的降压药吃了进去。幸亏抢救及时，孩子最终没有大碍。类似这样的事件，每年在儿童医院并不少见。药品啊，都放在，应该是放在孩子不可及的，或者是有一个保护盖的。那么如果家长不注意，这个药乱放的话，那孩子他好奇心很强的，他可能就拿这个药品拿了以后，把打开来，然后就把这个药一粒一粒像糖果一样的把它吃掉了。所以呢，就是这种的在我们医院都有发生的。有一个外国的法国的一个孩子，他在家里面，他父母亲早上起来的时候发现那孩子不在床上，一看他在地板上，他面前有一包药，他就这个吃吃那个吃吃，到后面我们都不知道他到底吃了什么药。对于像佳琪、多多和双双这么大的孩子来说，形态各异的药品和花花绿绿的糖豆、糖丸之间其实是很难分辨的。王林用带来的有糖有药的药品盒子对孩子们进行一个小小的测试，看看他们是不是能清晰地对糖和药进行分辨。好，时间到，不选了，把你自己选择的放在面前。这是什么，糖啊还是药啊？药。它，你觉得是糖是吧？多多显示出了女孩子的细心，而佳琪虽然挑选得很认真，但是粗心的她挑出的所谓糖豆中其实有不少是药品。哦，你放在这里给他们看嘛。爸爸挑一下，请家长看一下，你们觉得这是你儿子挑的？他们觉得这是你儿子挑的糖。挑出来是多多。你爸爸看一下，你放爸爸手里，爸爸看一下，哪一爸爸又闻又闻好不好？爸爸觉得这个有点苦啊，你闻一闻。苦的糖呗。呵呵，糖还有苦的呢。五颜六色的药片其实对于大人来说都不是很容易分辨出来，就更不用说这个年龄的小孩子了。这个呢，这个琪琪就认为是糖，因为很可爱的。对，那它是心脏病的药。哦，这个。作为一个孩子的父亲来讲呢，其实孩子的安全其实应该说还是放在第一位的了。王老师提到的有一些的安全的隐患我们平时也有考虑到，但是确实也有一些安全的隐患我们是比较忽略的。王老师提到的每一点，其实实际上来看有一些事情啊，其实还是都是有一些先例在里面，可能这些事情发生的概率比较小，但是呢一旦发生的其实后果也是应该说是可能会超出我们的承受范围。应该说我们会比较会慎重的考虑，就是王老师这一次提出来的一些隐患。离开佳琪家，我们决定再去走访一下仅有一条马路之隔的多多家。精力充沛的孩子们丝毫没有疲倦，粗看一下多多家的客厅还是很适合孩子玩耍的，家具的选择没有太多棱角，看起来是考虑了安全因素。但是王林很快在多多家的厨房发现了一些被忽视的陷阱。用火嘛， 对， 对吧，用完之后可能你临时要走开切一下菜、或者要去接个电话，那么这有一个顺手的动作，因为小朋友刚才你看到了，他们想看到里面的东西、他就会尝试，这样子的话如果里面都是热液就会整个倾翻在头面部了。对，那么我们其实很简单的就把它转到内侧啊，然后我转到内侧，其实盖上锅盖，其实你看它是一步打不到的。嗯，包括它也是，这种动作就是一个习惯性的动作。对，王林对厨房的一些容易发生的危险提出了建议，这些做起来并不费事儿却很实用的小窍门让多多妈妈很受启发。厨房是孩子烧伤烫伤最容易发生的地方，锋利的刀具、各种小家电、热水壶都是容易发生危险的源头，稍不留意淘气的孩子们就有可能发生危险。所以就是为了预防它出现一些故障、产品的缺陷等等、所以我们一使用完了之后呢就把这个电拔掉啊，包括洗衣机、包括这一类的，虽然可能你不用的时候你关掉这个开关了、但是这个上面的电源也拔掉、或者把它或者把它这个关掉一样。确实平时没怎么注意。
那个锅子都比较高嘛，我们的小毛头都比较矮嘛，所以他是不会知道这个锅子是烫还是不烫的，他就去够，一够的话一个盆子就掉下来，那就烫了，那烫伤是非常厉害的。还就是有一些开水啊，那家老人都喜欢喝茶什么的，那可能这个茶杯就放在这个台子上面，那我们的小毛头都比较矮的，所以他要去一把一拉，一去够，够了以后一掉，他基本上都是从头或者胸口翻下来的，所以基本上烫伤都是比较大面积的烫伤。啊，王老师，还多多妈妈，你们俩刚才在厨房的时候，我绕着家里看了一下，我觉得如果按照您那个标准啊，我看了一下，我觉得多多家好像比佳琪家这种东西少一些。腾越的结论下得有些过早，多多家阳台比较宽敞，是多多在家经常活动的区域。我们很快发现，阳台上的洗衣机放置的地方似乎并不合理。多多已经五岁，如果家中的孩子比较小，爬进洗衣机其实是非常轻而易举的事情。对于物品的摆放，儿童安全专家给出的建议就是多从孩子的角度进行观察。那我给到你的建议就是你经常蹲下身子走一遍。那比如说有的时候你家里买来了一个化学用品，你觉得这个东西最好是放在什么角落里面，不要给孩子看到，但实际上你放在角落里面正好是他的视线，如果你蹲下身子走一圈，你就发现你在角落里的东西实际上你是看不见的，你因为你的高度是到了，你觉得很安全，我放在什么角落里面，我放在什么车库的角落或者是一个房间最最角落里面，但这个地方正好是给他看见的。来，多多妈妈，我们看。果然多多妈妈家洗涤用品的摆放也没有逃过王林的视线。这个东西是什么呀？这个是我们一个滴露的消毒液。消毒液啊，怎么放在这里边呀？上次的就是太大瓶了，那个瓶子用了快关的时候就换了一个小瓶放。哦，那像这样子小朋友就不知道里面是什么，很像冰红茶哎。是吧？所以就最好不要放在这些饮料当中。洗涤用品放在没有任何标记的瓶子中，而且放置的位置正好是孩子们的身高很容易拿到的地方。对于跟着王林走访了一天的我们，也很轻易地发现了其中的不妥之处。我们建议可以给小朋友认一个标志，有毒的标志，那么这一类的标志就是给他们标记上。那么最好呢是这个下面放一些没有毒害的，那这一类的物品如果有上面的橱，我们建议放在上面的橱里面更好。好的。危险物品尽量放在孩子看不见的位置，如果在上面能够贴上这样的小标志，也是一个很好的办法。对于这个建议，多多妈妈觉得方便又实用。一天的家庭走访让每个参与的家长也有了不少感触。最大的感触就是说，我们要在生活的各个细节上就是防患于一个未然。对，对孩子其实就是很多细节上面我们要去在平时他可能接触到之前要先想好这个东西是不是有危险，有潜在的风险存在。然后基于不同孩子的习惯啊和他们的性格，可能会有不同的调教吧。我想在我们走访两个孩子的家庭之前，腾越并不讳言自己心中的很多疑问，但是当我们真正进入到孩子们生活的空间，看到他们真实的生活状态，我们才切身的感受到，我们真的只有蹲下身子用孩子的角度去感受家，才能真正成为孩子最安全的避风港。原本保护儿童健康的疫苗为什么在接种后会出现不良反应，究竟是疫苗的问题还是另有原因？敬请收看走进科学，疫苗的困惑。